我们现在又来吃海底捞，对，没有错，中国食物真的是我的最爱，所以今天又来吃海底捞，然后今天跟小明，还有 Danny， 然后还有他们 ，Nixon、Terry， 还有 Terry 的弟弟跟女朋友。嗨，然后 Cherry 为什么今天没有来呢？是因为Cherry 他在家赶着剪接他的影片，然后他刚好在家有东西吃，所以他就今天不想要出来吃海底捞，所以 Cherry 就没有跟着出来。然后你们还记得上一次回一部 vlog 是吃海底捞，然后做高小明的吗？你还记得吗？哎，难忘啊，对，难忘。然后我在隔壁桌呢，坐着的是 Terry 的弟弟 ，Terry 弟弟的女朋友，还有 Dixon。然后 Dixon 他这个人呢，他本身的性格就是那种很害羞的性格。然后我们今天，就有一个想法，就是我们要叫那个唱生日歌的，就是海底捞的服务人员，然后去帮 Dixon 唱生日歌，然后要让他尴尬中再加尴尬。给他尴尬到极致，因为他在跟Terry 的弟弟他们坐在同一桌，他整个人很不自在，很不自然这样，所以我们等一下要让他从尴尬中化身至另外一个 level， 再拍他给你们看一下，他尴尬的笑容，他尴尬的笑容，超尴尬，你没有看到啊，超尴尬的样子，他很尴尬，他的笑啊是那种职业假笑。OK， 所以现在我们先吃我们的晚餐，然后等一下 Dixon， 你挡住了呀。吃到一半，突然间祝你生日快乐，我的 cam 都开不起哦，所以刚你们看到的时候是已经唱了两句哦，然后我才马上开机，我吃到一半耶，我的口肉刚刚放进去吧，他就唱生日歌，所以我直接手忙脚乱，是很好，效果很好，他还是一样尴尬到自己。哦耶，今天我们来到了 Bukit Jalil 这一边，来。支持这个人，他咧在这个叫大帅哥啊，这个大帅186cm 身高的是吧？186cm。你看我站在旁边，我整个显到矮，我很讨厌这种人的，真的。所以我打算所有高过我的人，我都打算跟他绝交。你们这种叫 Pokemon。OK， 现在OK， 我要讲过了。弄到我不玩讲过了 ，OK。你要讲，现在我们为了迎合我们为了庆祝大马是一个多么多种族的一个文化国家，对不对？所以这一边是马来人新年，马来人的马来同胞的部分，所以外面都是一些马来食物这样子。然后来这边呢是支持这一条水的衣服，来，他所有的款式衣服都是在那边 ，OK， 全部在这边。要啊、怎么很感动呢？因为他看到这个 Justin Bieber， 他的他的偶像的衣服他找到了，他该很感动啊！他现在很感动啊！你看我也是感动，然后不感动啊！啊，你在那边，蹲下来面壁啊，蹲下来。OK， 乖 ，Cherry 呢？他就在那边看到了这个他的偶像 Justin Bieber 的牌子 ，Drew， 全部哎，这个不是，这个是，这个是。然后这个不是啊，这个 Justin Bieber 的牌子，那个是 T 恤的。So 这个是一个潮牌的
booth 啦，潮牌的展览算是吧。然后我们的 target 呢，就是DCMB 的话来讲呢，我们也是 target 今年会举办一个 booth， 年尾吧可能。希望可以赶得上。希望可以赶得上，对，希望可以赶得上。现在我们来到这个 booth 的外面啦，说这边有很多很多的小档口，各式各样的小档口。然后呢，我们现在就要找一点小吃来吃一下，阿旺北达，不要啊，不要啊。这个是什么？ cheese 薄饼。这是 cheese 薄饼，来了。哇！所以我们等下再走走看看这边有什么新奇的东西。然后这个小姐呢，刚刚就买了一件 Justin Bieber 的衣服，多少钱啊？880。880。对，然后。他终于找到了，因为他在官网的时候是要下单，然后都秒被人家抢完。对，很快给人家烧完。对，他一有新品一 launch 啊，他是不是每一次都有货？对，所以很难很难找到。然后他在那边找到的时候，他的心情是很感动。对，因为官网买也会比较贵，这里买比较便宜。然后。对咯，他的偶像就是 Justin Bieber， 还有 Shawn Mendes。Shawn Mendes。So Shawn Mendes 如果出衣服的话，他应该也会疯狂。不会。不会啊。没有像 Justin Bieber。只是 Justin Bieber 才疯狂。对。因为他是我追很久，从他小到现在，追到现在。他是从。Shawn Mendes 是最近。你是从他哪一首歌啊？那时候你讲。那个。我是 baby， 因为 baby 懂他了。可是真正要懂的话是 baby。之前的很多首歌他都开始听，我都有在听。简单来讲，他是老粉就对了。现在我们就坐在这个桌子这边，是我们的晚餐。在那边唱歌。Thanks me。他们真的是很尴尬，在舞台上面，他们在主持，然后场台下完全没有人理他们。然后就是我们给他们一些支持，这样，然后来帮他们炒热这个场面。我觉得现场的他们的同胞都没有什么兴趣，他们的同胞都没有什么兴趣要支持他们，所以我们就帮对，我们就帮他们打气一下。我觉得我们是点缀，我们是点缀，对。来吃我们的晚餐，各位 ，Sub House 要关了。然后大家都已经收拾好自己的东西，这些箱子，这些东西一袋一袋的。还有现在楼下好像打仗这样，带你们去参观一下。哇，打仗，看，哇，我也不会啊，这个真的是头痛啊，搬家真的是，都是你啊，关机啊，我来修。都是你啦，无端端都要分手哎，搞屁事啊！OK， 这个是现在他们在收拾着客厅的东西，为拍歌，等下中 copyright 的。然后这边还有行李箱，这是谁的？这 Bagney 的。哦 ，Bagney。然后厨房给你们看一下啊，一袋一袋的垃圾。然后我们刚刚清空了这个冰箱。可是很肮脏啊！你看，咦，没有骂了，哎，冰箱，然后这个也是一个很头痛，踩到水，这个洗衣机，然后这些东西也是全部要 back 啊，一箱一箱的，然后 Cherry 在 back 着他的东西，然后这边是一些酱料，全部也是要放进里面，因为现在是星期四。然后我们星期六就会拿到新家的锁匙，拿了新家锁匙过后呢，我们就星期一的时候，对，星期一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搬进去，就是星期一的时候罗里就会来，然后早上的时候我们就要开始进行搬家的工作，所以简单来讲就是星期一开始，星期一晚上我们就会在新家睡了。你好像有话讲这样。是啊，发觉到，发觉到，其实是这样子的。妈的，你每次不要帮忙啊，就借这个机会啊拍片，不要帮忙是不是？啊，没有啊，没有哎，没有啊。那你这样抢我们搬东西，你才哪天？我记录吗？记录，好记录就搬了哦。OK 啦，所以就这样啦，我要去帮忙他们，帮忙他们背啊，不然等下他们靠背。现在要收拾这个小 store room。啊，我这里的。这个 store room 百年才开一次，我都忘记里面有什么。
这样子。哎，拜拜。各位，哎，两年要告别了，真的。哎，哎，嗨，OK， 来，移过来这边。哇，很重一下的，不是玩的。一。可以了，再见了 ，Sayonara。今天是隔一天，然后现在大家都出去了，因为其实我们接下来我们大家没有要一起住了，就是我们会分成三间，然后小明，然后 Charles， 然后阿旺他们三个人一间，我跟 Cherry 两个人一间，然后Benny、Dixon。还有 Terry 他们有一间，所以现在我们总共会有三间啊，然后我们就没有住这样子的，就是 Lander 的家。我们新的一年我们想要体验去住一住那种比较高楼的 condo 的那种感觉啦，因为 Cherry 哦，其实他没有住过 condo， 他从以前到现在还没有住过那种 condo， 所以他喜欢那种，他想要体验一下那种住在 condo 的感觉，所以我就跟Cherry 两个人去。自己住一间，因为我们同居了两年啊，然后他也想要体验一下就是二人世界的感觉，对不对？啊，他想要体验一下二人世界的感觉，所以在新的一年，不讲新的一年，新的一份新的一个生活，新的一个居住环境，所以我会跟 Cherry 两个人就是同居，体验一下二人世界这样子啦。然后家里还是跟昨晚一样。很乱，因为这个是Benny 他们要搬去他们的家的，这个冰箱他们拿去哦，然后电视机啊、洗衣机啊，然后剩下这边其他这些很乱很乱，这个床啊，这应该是 Dixon 的床，然后还有小明他们的房间，整个很像打仗这样，三号是平时已经是够乱了，再加上是要搬家，真的是惨不忍睹。然后这个厨房好像火灾，这个厨房现在又在冒着烟，冒着烟的原因是因为Cherry 在烧着那个拜神的烟，然后现在我们要炸一下 store room， 因为这个 store room 里面有我的东西，好像这些器材啊，你看用了这样子丢，然后还有我的一些相机的东西在这个箱子里面。OK， 所以。大致上就是这样子啦，至于比较细节的东西我就之后再跟你们分享，就是为什么大家会选择分开住啊，这样子的一个东西之后我会再跟你们分享。